打鼾不是睡得香，这种鼾声呢，赶紧上医院。你老公睡觉打鼾吗？打鼾其实不是睡得香，听到这种鼾声要赶紧上医院。打鼾像电钻，这种除了有点吵，其实没什么事儿。打鼾像牛叫，这可能是白天太累了。要是长期如此呀，就要关注一下扁桃体、腺样体是不是有肥大的情况了。打鼾像卡了痰。这种可能是鼻炎引起的，严重的话呢，还要去呼吸科去看一看。打鼾打着打着，突然像断气了。这种情况很危险，赶紧叫醒他。打鼾、呼吸暂停、憋醒、大口喘气，再打鼾，这种就是典型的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，很可能发展成为各种健康问题，比如高血压、冠心病、脑血管等等，甚至更严重的呢，睡一觉人就没了。你记住了吗？